他不想让你下来吗？没有，他这个 PC 上去就有点重了，他就有点下垂，会变成要稍微往上一点。 OK 啊。感想状况怎样？刚刚每次上坡的时候都会有那个失效的那个声音出现。哔一声，可是很快就没有了，所以等下。我有记得其中一个时间点是46分20秒的时候，他讲没有用啊。那个，他的 PS 有记录。然后反正资料一样，调时间，等下调出来寄给所有人。然后我会叫张浩荣把他那个时效分析程式拿来用。不要太硬了，那个我觉得可能是震动。好的，太硬。然后你的 SOC， 我认为你的 SOC 是最那个那不是你那个转盘现在转得到啊？044那个转盘现在找那个因为下坡他在那个很大嘛。你说在那个 A 柱下面？对，完全不是太软会不会打到地板？所以说，如果可以之前有在想调高，然后一般的悬架上面其实有悬吊垫，悬吊现在没办法变软，悬吊太硬了，我觉得太硬。可是现在没办法调，应该有摸一下，其实那边应该有摸看，有用吗？悬架上个节点都有很厚的悬架，对，很厚的。 像我其实就有啊，对，一定有。超厚啊！我要来一点，我好痛。OK， 他说是转弯加上坡会，我在想是不是？刚才我听到转弯加上坡会有奇怪的声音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他说转弯加上坡会，可是一般转弯不会，所以说就是重，没有，现在算重，因为哦。因为我没有好，我们不知道可以在开着灯的情况下撑过去。好了，准备回去了，然后等一下会倒车回去，然后一样倒车的时候，他可能上坡会不够力，所以其他人等一下分2批，一半在前面，一半在后面跟他进去，然后倒车的时候如果力不够的话，就是前面帮忙推，后面先顶好。 好，推结构哦。好，那前半后对推盖子没有用。对，然后在前半的人就看起来比较瘦弱的，对吧？结构的去推前面就可以机，结构在后，哎，等一下要倒进，等下倒进，好，垫的在后面，前的就继续站在前面，后的在后面啊。等下相关结构的人，结构机构人去站在前面，比较空无有力，然后机电人站在后面。好，倒车。我是瘦弱的熊。那我是不是应该要砍？等一下，先问一下君志、苏玉林。 等一下倒车进去以后反下来，你们工作应该 OK。够了，才3个人在靠背。我是喜欢这样。我早就想换边了。好，拒绝整个拒绝过才4个人，加入这5个人。没有，这是我们没有不够的话叫人过来。那我先叫你就可以了。好的，应该是圆的，应该是圆的。副主温度会变这么高？它有在动。 越来越大，我们就要逃。丢定位了吗？我觉得逃也来不及，干脆就没有，左边那条嘞，智障。左边，等下你们几个就站在后面跟他一起过去，就在车后跟他一起过去啊。好。好。热情如火。 我认得到那个，我认得到我看一下。OK 了吗？哎呀，好兴奋哦！那个线路我知道，那就那个。线路热。后来我只知道43度，我要等到53可以了吗？那 EBS 怎么动？OK 好。OK 了吗？好，走。车头顾好啊！
要跟我聊天啊。到这上去有你的指挥路径。指挥路径，你知道在里面的指挥路径吗？啊，在里面有没有？要开始了。好，下车不好用，没有下车。那个在后车人去帮扶，不要再强调了，不要再讲了，我好难过。没关系，中间每一次的对话都是刺伤。不要全部后来，来，前面人继续在前面，后车人扶好就好了。打直。讲的每一句话都不停的刺伤我的心。OK， 打正后退。那他自己会，其实路径地居民指挥哈。待会再弄啊？我说这个。再来。这个我是要锁入巡的灯，现在是 camera。再来。同学来，我在封好，我都不想。打正哦！你现在跟他帮我做，打正。往右打正啊！先打正，打正，全部听居民的好了。打正。